位大家好，我是徐嘉欣，现在是住商不动产企划研究室主任，那我也是住商机构的发言人。很多的朋友可能会想要了解，就是说在不动产的一个领域里头，那怎么样从一个门外汉到成为一个相对比较熟悉，那甚至于可能成为一个专家这样子的一个历程。那我们当然在这个过程里面来说的话，可能也会建议各位读者在这个部分上面而言，第一个来说的话，我们会提醒你，你可能来去做一些所谓不动产知识上面的一个阅读。那现在坊间出了不少不动产的书，我会认为就是这些书籍其实可以给您一些最基本的一个面向的思考。那第二个部分来说的话，就是可能民众最关心的价格部分。那价格部分现在已经有实价登录的一个资讯可以来去做一个揭露。那如果说您有喜欢的物件，甚至于可以透过房仲公司或者是说像是银行的一个建估价来提供您一些价格上面的咨询。另外来说的话，就是可能民众会担心的一些格局的问题啦，或者是说看屋的一些技巧，这个部分上面来说的话，可能很抱歉，您就得要去多多看房子。因为其实在看房的过程里面的话，会学到很多的经验值。那当然我也会建议很多的朋友，您开始看房子的时候，您可能要准备一本笔记本，把您所看房子的一些重点和您喜欢不喜欢的优缺点来去做一些记录。那当然房子看久了之后的话，相信在最后你可能会真正因为这样子的一个关系成为一个专家。那当然我们也会认为，就是说市场不动产没有想各位想象中的这么难，只要你愿意去做一个接触，那我相信只要假以时日，都有机会能够成为一个很好的一个不动产的一个研究者。